来哦，去厝内迄个白同学买了新鱼哦，来，你叫什么新鱼？应该海神仙哦，你里面加海神仙，不要拿去哦，然后我们海神仙把它放进去哦，对温。都用个对水安尼，啊，基本上有要对水哦，这就是一种不离啊拉手的一种习惯，你明白？什么叫做不离啊拉手的习惯？来，都入来，电火无紧，无先啊关掉好，唔知惊无？还是吧？哦，海神仙哦。对温，哎、啊，这个绑线路顺序有大细只。好，继续。